德物鉴别报告显示，黑熊精身份大揭秘。已经纳了闷了，黑熊精他妈是德文，他爸也是德文。到了黑熊精这儿，好多人说他是无毛猫了。你才无毛猫的。不过和窜天猴今年确实有一丢丢区别。这时我突然想到德物的宠物鉴别功能，立马掏出手机打开德物试试。操作特别简单，只需要按照它的要求对着宠物咔咔一顿拍，10几秒钟就能出结果。而且首次鉴别还是免费的。大家要是路上遇到可爱亲人的咪咪，想问问猫咪品种，但是爱人又无法开口，就可以像我一样，直接点评论区链接，打开德物，直接搜索宠物鉴别，轻轻咔嚓几下，就可以变成品猫大师了。首次还是免费的，快点评论区试试吧。德物有专业的鉴别团队，不仅能鉴别抱抱和鞋子，就连宠物也能鉴别，一共支持10次容以上的品类，并且德物已经累计鉴别7亿次了。当当当当，如假包换的德文猫，毛发稍微有些偏少，什么鬼？这还不是大爆毛？这一次可以证明我家黑云丁的身份了吧？熊帅熊帅，嘎嘎英俊，嘎嘎帅。